人上年纪，烦恼多，总有老病来折磨。这个疗法呢，确实是有很久远的历史了。三位知名中医带来数十个实用古方，教您用老招化解老毛病。哎呀，大家好，是的，你们都认识我，我是一个胃。不过现在呀，年纪大了，越老越不中用了。我今天什么都没吃呢，就吃了那么一小块啊点心。哎呦，我这肚子呀就胀的呀，哎，就跟吃了个秤砣一样。哎呦，还有的时候啊，好像是那个门缝里头才漏进来那么一点点的风。哎呦，疼的呀，恨不得满地打滚。哎呀，还有啊，哎，这一不小心啊，就反酸水儿。哎呀，烧的我呀，我上面那邻居喉咙啊，食管天天跺脚踩地板。我这不是来健康之路了吗？小季呢？二呢？魏爷爷，我来了，魏爷爷。可算来了。爷爷，您怎么这么苦啊？您过的是什么日子呀？魏爷爷，您这样，今天我给您找一特厉害的中医专家，让他来帮帮您，好不好？太好了，真是好孩子。谢谢魏爷爷，来吧，我拉着您回去坐着去啊。感谢王毅刚才精彩的演绎。大家现在正在收看的是由滋补国宝东阿阿胶赞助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其实啊，上了年岁之后呢，各种各样的毛病都会出现，但是呢，这胃呀是经常给大家找麻烦，是不是？那看看我们的中医专家用什么样的老方能帮您解决问题呢？让我们掌声欢迎来自于北京中医药大学的陈明主任医师。您好，陈老师，欢迎您。主持人好，你好。大家好。陈老师您看啊，胃的毛病很多，时间又长，但是又特别难处理，是不是？今天还是在用老方来治疗老胃病。那您看，可能有一些人都说了，现在这新药多多呀，这医学发展都这么快了，这么先进了，咱干嘛还非得用老方呢？其实现在有好多这个新药啊，也是老方的基础上加减而成的啊。这个老方就是我们的经典方剂，啊，你想流传这么多年啊，第一它肯定疗效肯定，对不对？有稳固的疗效，大家才都用啊。如果没疗效，这方子，啊，这个早就失传了，肯定哎，肯定流传不下来啊。第二个这个老方啊，大家发现没有啊？我们这个讲的这个古代经典的方子，组方都比较相对来说要简单，而且配伍很精当，他考虑了很周到，哎，所以这也是大家在临床上喜欢开这些方子的一个原因。经典。对，所以加上当然了，我们这个吃这个胃病啊，更应如此啊，因为这老年人呢，这个不管他是哪一科的病，最后都会影响到胃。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老年人的胃啊，它也是功能在衰退，
对吧？它不像年轻人的消化能力那么大啊。那加上我们现在的食物那么丰富，是不是好吃的东西那么多啊？不免也有个别的咱们一些老人因为得贪嘴这个啊，所以说吃完以后呢不消化就会造成胃病。你看刚才说的胃胀啊、胃疼啊、反酸呀、啊、什么打嗝啊等等，哎，这些都是非常在临床很常见的一些老年子疾病。是这种尤其老年胃病，咱们老方最好，可以说我们把老方咱们可以用八个字来进行总结啊，叫组方严谨，精当灵验。所以我们现在是用老方治咱们现在的病啊，也是啊，这个把老方发扬光大。那待会儿呢，我们就请陈老师慢慢给大家介绍如何用这样的一些经典的古方来帮您调理老毛病啊，待会儿请您慢慢介绍。那咱就先说说第一个胃部的不舒服哈，刚才大家说了吃一点点东西胃里就开始胀啊，胀得跟个球一样，甚至跟揣了一个秤砣一样。这种情况咱们中医怎么看呢？有什么古方能调理？所以这是你讲的，这个是最常见的一个啊，老年人出现的一个问题。其实咱们好多年轻人也有这种情况啊，就是胃里边发胀，有一些是什么呢？是吃完以后它不往下走，对吧？就堵到这儿。所以说这个胃胀啊，我给大家带过来一个啊非常经典的方剂，这个方子是治胃胀啊常用的方子，可以说疗效非常的肯定。大家是不是想知道这叫什么方啊？对呀，对吧？您又要卖关子了，请听评书哦，会告诉我们大家的啊。好，我们有请评书演员来跟大家分享这样的一段特殊的古方背后的故事。今天咱们要说的这个故事啊，发生在明朝隆庆万历年间。有这么一个名医啊，名叫万密斋。提起这个名字您可能不太熟悉，要说起一位和他同时齐名的大夫您肯定知道，谁呢？李时珍。不过呀，今天咱们这个故事说的可不是李时珍，说的是这个万密斋用一副药治好他舅舅胃堵之症的故事。话说这一天呢，万密斋正在家中研读前朝的医案，忽听得身背后啊有人敲门，他就急忙放下医案前去开门。开开门一瞧啊，不是外人，谁呢？他舅舅陈正夫。万密斋一见舅舅来了，赶忙往屋里边请，边请边问：“舅舅，您怎么来了？”他舅舅捂着肚子跟他说：“哎，别提了，这两天呢也不是怎么的，老觉得这胃堵得慌，要搁往常这一顿饭呀，我能吃的三五碗饭。您看他舅舅吃的还不少，这搁现在呀，一顿饭我这一碗都吃不下去，就觉得这胃堵得慌。而且这两天呢大便还不顺畅，你说我这是怎么了？”万密斋一听，赶忙把他舅舅请到屋里为他舅舅诊脉。这时候呢，万密斋已然是对他舅舅的病情有一定了解，对于如何诊治也是胸有成竹了。万密斋就打开了刚才他刚刚翻看的前朝医案，指给陈正夫看：“舅舅您看，只要四味药就能治您的胃堵之症。”说罢他舅舅急忙上前两步，往前一看，只见这页书上写着一个方子，名曰二陈汤。回到家后呢，他舅舅急忙抓药熬煮服了，没想到啊，只用了一服药，这胃堵之症就缓解了大半。这就是万密斋用一服药治好他舅舅胃堵之症的故事。刚刚大家已经听到了哈，这个古方呢就叫二陈汤，而且刚才呢这个评书演员提到它是来自于宋朝的一部医书，这怎么回事啊？您跟我们说说它的历史吧。
刚才咱们评书演员讲的这个故事啊，是清代的一个人叫魏直秀写了一本书叫《续明衣泪案》，这里边的一个故事。那这本书啊，介绍了就他那个之前，就是清代之前几百位医家的一些艳案啊，还有一些秘藏本等等，所以它的实用价值特别的高。那这个故事里边记载的这个万密斋是明代的一个大夫啊，使用了二陈汤治好了舅舅的胃胀。那这个二陈汤并不是万密斋的，是谁的呢？是宋代官方修订的一本书，叫《太平惠民合集局方》里边的。这个方子不得了啊，是当时宋代就是朝廷啊，号召天下的名医献方。您这不是家传了，我听说您有家传方子献出来啊，为大家所用。所以当时通过搜罗民间的一些验方，逐渐就形成了一本书。到最后啊，形成以后多少个方子呢？788个方子，非常的实用。你想想，都是名医或者是祖传的这个秘方献出来的啊，当然它的临床疗效就非常肯定的。二陈汤就是其中的一个。所以刚才其实这个故事很有意思啊，是清朝的大夫介绍明朝的大夫使用宋朝的方子治好的病。你看看他是这样一个关系啊。哎，这正是什么呢？胃胀不适有灵方，合剂局方二陈汤。哎呀，宋朝、明朝、清朝，现在是现代的这个专家还在这儿说呢。哎，所以大家想知道二陈汤的药物组成吗？那咱必须得看一看呀。必须想是吧？行。二陈汤组方很简单啊，它就四味药物啊。四味药：陈皮啊、半夏、茯苓、甘草啊。不是，这不对呀。哎，二陈呢？二陈汤有四味药，然后二陈汤只有一个陈，姓陈的陈皮。对，对，你看，所以说为什么叫二陈呢？啊，前两个药，半夏、陈皮，它的药性是越陈越好。哦，当然我们最容易理解的，那你这个陈皮，你我知道了，你带一个陈嘛，对不对啊？所以陈皮啊，陈皮我们知道是什么呀？橘子皮。哎，对了，越陈越好啊，它具有理气和胃化痰的作用。那这个半夏为什么也是越陈越好呢？哎，这是临床上试验出来的啊。为什么叫半夏很有意思？这个药生长在什么时候呢？夏至的前后。古代的这个有个说法啊，包括历法也是啊。夏至是一阴生，说中医的讲的这个阴阳它很有特点啊，阳气盛到顶点的时候，阴气开始长了。那反过来是阴气盛到顶点的时候，阳气也开始长了。那阳气长到夏天，对吧？最盛的时候啊，阴气开始生发，这就阴阳交接。所以夏至是一阴生，在这个既有阳气又有阴气阴阳交接的这个季节，半夏开始生长了。后来哎，到这个秋天给它采收以后，这叫做半夏，发现这个药越放效果越好啊，所以也有开这个半夏开什么陈半夏。哎，就是这个意思。这个方子四味药物，但是起主要作用的是前面这两味，所以起个二陈汤啊。你看中医的方子它命名很有意思啊，就是如果我这有几味药的话，我可能把所有的药说出来有点太长了，对不对？如果这个方子说这个半夏、陈皮、茯苓、炙甘草汤有点长，对不对？所以我就找什么呢？找两个主要的啊。实际上这就跟我们一家这个户口找个户主，对不对？来代表这个药的这样一个方子的一个特点。那这个药怎么就能缓解这个胃胀呢？哎，所以你看这个问题咱们问得很好，为什么我们用这个治疗胃胀啊？咱们先说引起胃胀的主要原因是什么。我们可以到台中间来哈，通过道具帮助大家来理解。
胃胀到底因为什么呢？嗯，其实我这样啊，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你看这一个气球，这一个小气筒，对吧？这是哄孩子的，就代表了咱那个生病不舒服的胃。第一个原因，对，我要把这个气球打大了，这上面有个字，可能大家一看就知道了。其实我在打以前，我估计大家能猜个差不多。有个什么字？什么时候容易胀啊？来看看啊。什么时候容易胃胀？哎呀，那胃就像气球一样。小心啊，小心啊！越来越胀，越来越胀。生气！哎呀，你把我气的都快炸了！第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生气，生气首先伤肝，对吧？嗯，肝气容易犯胃，为什么呀？肝是木，胃是什么呢？胃是土，你看木跟土，它俩一见谁欺负谁呀？木克土，哎，对吧？木克土嘛，所以肝一生气了，它的气儿太过，它首先就去欺负胃去了，就有肝气犯胃啊，这是一个原因啊。大家想想，还什么情况下大家再想想啊，胃胀。贪吃、啊、这个最好理解了，好理解吧？是撑的吗？这个胀是吧？吃多了撑的，吃饱了，对，是这个好理解，是不是啊？你看看啊，来，这是一个原因啊。最糟糕的是那种吃自助餐的，饿上三天，扶墙而入。然后吃成这样，再扶墙而出，然后后三天就什么也吃不下，后三天得上大夫那儿去了，是吧？对对对，就撑晕了，然后警察给他扶起来说：“你别先扶我，你先把墙扶起来吧。”你想想我们现在吃的东西多好啊，热量很大，对不对？你消化不掉啊，有人一吃没个够，对吧？这样吃起来他。太大的热量进了，根本消化不完，所以它就变成垃圾了，就造成胃特别的胀。这是一个啊，贪吃，尤其煎炒油炸的一些东西，对不对？什么高蛋白的、高这个热量的啊、油腻的这些东西，就容易引起这个啊。还有一种原因，你看我把它打起来啊，还有大家能想起来吗？啊、还有什么情况啊、也会引起胃胀？吃凉的呗啊，着凉是不是？哎，我还真是贪凉。没看见这个字吗？这个实际上它也是贪吃的一种，只不过这种人容易爱吃什么呢？凉的。嗯，就是凉的东西为什么容易胀啊？大家有这种感觉啊？你就别说这个胃了，就咱们这个手，你说你这个手啊，是夏天利索呀，还是冬天利索呀？夏天呗。对呀、啊，冬天容易怎么样？就容易僵硬是吧？对，冬天的那个手就有点僵硬。实际上，它这个道理就是它容易硬，啊，容易收，对不对？你这个胃一收，它就是容易胀。本来的这个空间就有限，你再吃的饱一点，再加上它一收，你想想那个胀劲儿就很明显啊。有些人到什么程度呢？打冰箱门啊，一开冰箱，噗，一股凉气吹到这儿，马上就胃就开始胀了。会。所以你看，从古至今，咱们这个《黄帝内经》上就讲了啊，脏寒生胀满，湿寒凉者胀，就你到寒凉的地方容易引起胃胀啊。如果你这个胃寒了，它容易胀，这叫脏寒生胀满，就讲的这个意思。这就说明什么呢？我们寒凉的因素跟我们的胃胀密切相关。那您看引起胃胀的原因这么多，而这二陈汤就四味药，这四味药能把这么多的原因引起来的胃胀都给缓解了？当然可以了，啊，首先你说咱就说第一个气，对不对？生气的嘛，这里边生气的啊，容易气滞，是不是？有气滞，就这种胀，首先我们得必须得加行气的药，对不对？对。那行了啊，各位啊，你找着你接的哪个药？行气比较好，行气，哎，理气的，用的是橘子皮。其实咱们老百姓一般都知道，吃多了、吃撑了，我们喝点橘子皮水，对吧？也能够缓解。那实际上就这个啊，陈皮是行气的，所以用完陈皮以后，哎，这种气儿就怎么样？哎，嚯，呵，好家伙，你看我好厉害啊！这个药到病除，看见没有？哎，这是一个啊，对，那个另外一个二陈，还有一个陈，对不对？这个半夏啊，我现在还要考一下大家，半夏主要是干什么的？半夏它因为是最阳气最旺的时候生长出来，它是不是可以去寒呢？哎，去寒，它既可以化痰，又可以温胃。
还有一个作用，这个半夏可以散结。什么叫散结呢？你这个胀着有些病，你看它不容易好。为什么不容易好？就像那个绳头上系成死疙瘩了，对吧？嗯。哎，这种半夏这些药，它可以把这个死疙瘩、这个死扣给解开。嗯。这叫散结的作用，你看多好啊！除根的，除根的，嗯，还可以和胃。哎，还有一种解释，天人相应的，这就是一种解释。为什么叫半夏呀？一年四季的一半，你看这个半夏，这个夏天的一半正好是一年四季的一半。嗯，你看我们这个胃，在人体的一半，中间，身体的一半。嗯，哎，这种有好多，它就从这方面解释，这种解它就往这走，对吧？所以半夏在这里，它既可以解决这个寒，也可以解决这个痰，还可以和胃，还可以散结。多好啊，这个，所以是治胃的良药，这个半夏啊。它解决的是贪吃，解决的还是它主要是对着贪吃，实际上它也对这个下边的寒，也有一定的作用，也有一定的作用啊。其实这两个药，陈皮、半夏，它已经把这个寒都解决了。嗯，这两个都是什么呀？都是温药。嗯，都是温药，就在这个同时，我们就把它解决了。我前面也给大家讲过啊，古代的这个方子好就好在哪里呢？他选一个药，他不是用他一个功能，嗯，他用的好几种功能。你看刚才半夏的用几种啊，嗯，对不对？陈皮也是这样，他既可以把这个气解决了，又可以把寒解决了。你看刚才我们讲到的三大原因，对吧？半夏主要是解决痰跟寒，陈皮主要是解决什么呀？气和寒。哎，这俩都解决，帮助解决寒。那你说解决寒了，我下一次再吃会不会还有这个问题啊？有可能你还会有。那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办呢？咱们还要把咱的脾胃给它养好了。哎，养好了，建立强大喽。嗯，谁来管这个问题呢？你看啊，茯苓，看见没有？茯苓，咱们还有一个甘草没拿下来啊。茯苓、甘草，它俩配起来是干什么的？健脾益气啊。哎，就是这样一个作用，这茯苓啊，这就是它的一个配伍的一个特点啊。嗯，既可以把这个病因给去除掉，又还要，他还想到什么呢？想到不让你这个病在东山再起，卷土重来。所以中国的古人配方子就是这样子配，这就是二陈汤的主要的一个配伍的特点。嗯嗯，那咱们看看，如果要是自己在家遇到了因为气胀哈，胃胀引起来的问题，怎么样用二陈汤？半夏我们开到最多开到9克，另外的陈皮我们可以有9克，茯苓15克，炙甘草开个3克，就用水给它煎一下，一天一气煎入这个水，你可以不拘时候喝，就是实际上把它当成茶。这一个古方已经让大家感受得到什么叫祖方严谨，清淡灵验了哈。那我们今天解决的第一个老年人的胃的老毛病呢，就是胃胀，用的老方呢是二陈汤。但这还有毛病的，您看第二个毛病呢是胃疼。大家通常感觉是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会胃疼啊？我是凉了，只要着凉。我已经有很多年不能喝就是那个矿泉水，就永远是自己要带一个热水杯。嗯，只要喝凉的，哪怕一口下去以后，这胃肯定疼。这还没上岁数呢，上了岁数肯定比这还惨。除了凉以外，我觉得还有一个问题，我昨晚上其实就特别不舒服，就贪吃了，当时就哎呀。那看来其实大家引起胃疼的原因还不太一样哦。对，我们常见的胃疼啊，你看刚才两位这个男女嘉宾啊，讲的是两种不同类型的胃疼，啊，咱们这个小林老师说的是什么呢？他一吃，他不敢吃凉的，他水都不敢喝凉的，这型的胃疼是寒重型的，寒痛，我们叫寒痛，胃脘寒痛啊。这个王毅老师说这一顿，他一吃肉，一吃火锅，是不是啊？就胃就疼了，哎，里边还烧得慌，是不是？哎。这种叫热重型的胃痛，所以我们在临床一般就是胃疼分两种啊，都比较常见，一种是胃寒疼，一种是胃热疼。嗯，那您先说说像我这种胃寒的用什么古方来治了？想知道这个方子的名字吗？想。我先不说，让我的助手给大家先讲一讲。你又让助手来，又要有请评书演员了。您的助手没来呀？人呢？您现在收看的是由吉林敖东安神补脑液特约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想知道这个方子的名字吗？
行，我先不说，让我的助手给大家先讲一讲。您的助手没来呀？人呢？人呢？这没给打招呼。我内急，去去就回。应对胃寒凉痛的方子放在桌上了，说出先生留。还有这样的？还有这样看病的？擅离岗位呀，这个。一内急就走了。古方就这两味药？看见没有？这是什么？大家认识吗？这叫高粱姜，确实是姜科的啊。高、它也是一种姜。这个叫香附，很香的，香啊、你看你闻闻。那我们现在缓解的是这个胃疼啊，尤其是受了寒凉引起来的疼。哎，怎么要用这两味药呢？而且这个古方到底是什么名啊？哎，你看这两个药是吧？嗯。所以药味少，我就可以把药名带到方子上啊。那为了简便，我各取一次啊。所以这个取个凉，这个取个附，叫凉附丸。哦，哎，凉附丸，哎，对，这个老方叫，哎，哇，翻开来，在我们的古书当中，看到没有？这两个字儿，哦，高粱姜的凉和香附丸的那个附，香附的附，对，高粱姜香附两个啊。但是它是当时做成丸药了，我们也可以现在给它用成汤剂，哦，啊，用汤剂啊。那我现在说说为什么这两个药它能够治啊？高粱姜也是一种姜啊，是姜，都辣啊，是辣的东西都有一个什么共性啊？热，哎，热，所以说它是针对，肯定是针对胃寒的啊。胃寒的痛，首先我用高粱姜，温胃止痛，达到这个目的，先把胃里边的寒给你去掉，对吧？可能有的说了。那你这个去胃寒，我这么多姜，对不对？前面你也讲过姜，你也讲过生姜，你还讲过干姜，对不对？怎么又冒出来一个干粮高粱姜呢？是不是？它有什么区别吗？为什么说是治胃痛我就用凉姜啊？那假如说我把这个药换成生姜，换成干姜行不行？我告诉各位啊，换不是说特别不行，大方向没错，但是针对性就差了，哦，对吧？其实他们都是一大类的药，但是术有专攻，各个针对的小方向不一样。这个高粱姜针对的就是什么呢？就是胃寒气滞导致的这种疼。嗯，它最好就是它止痛效果最好，这咱都认识，对不对？生姜，生姜，咱家厨房都有，是不是？嗯，生姜也是姜，那你说它温胃吗？它当然也温胃啊，吃完以后胃里边热乎乎的呀，对不对？但是这个姜偏于什么呢？偏于治消化不良，偏于恶心呕吐啊、哎，它是这样，它不是疼为主，它是你这个胃不舒服，往上恶心想吐，生姜最好。那我手里这盘干姜呢？干姜你看是不是劲儿更大？全干巴了，对吧？哎，干巴的水分少了，它就辣，所以姜是老的辣，姜是老的辣，就是老姜啊。那这个姜是干什么呢？这个姜也是温脾胃的，但是它主要攻的方向是什么呢？是脾胃虚寒导致的拉肚子，所以干姜和生姜都退居二线吧，哎，退居二线，没有那么强止痛的作用，只有高粱姜又能够温胃又能够止痛。哎，对，那下面我就说这个啊，香附，哎，香附啊，你看刚才香附确实想真的啊，很走窜，我这说的是真话啊。如果说我们有哪个是这个女士啊，咱们怀孕了要是。远离这种辛香走窜的一些药味，啊，它确实可以造成有时候造成流产什么这些啊。那这个药是干什么呢？是行气的。一般像这种香的东西走窜的，它都有行气的作用，它就通过这个味道走窜之性来达到行气的目的，对吧？实际上中医就是取自然界的这样一个植物的特点来治疗疾病，是吧？那这个香附是疏什么？疏肝气最好。那你就说了，你这又讲错了，你这不是治胃疼了吗？对，尤其是受凉引起来的胃疼。对呀、怎么又扯到肝上了？肝不是生了气就欺负胃吗？太好了，你说行了，你这给我解决了这个的。生气，生完气先伤肝，再从肝伤到胃，肝气犯胃，你看它是从根上来拔你，对不对？你这个胃疼大部分是肝气犯胃，我首先用香附，疏肝理气。是不是把这个源头给它截断了？你这没气儿了。凉姜可以用6克，香附可以用12克，这个可以煮水，你就喝这个水就行了。有老寒胃痛，
就可以喝它啊。您说我这个它煮太麻烦了，你嫌麻烦啊？代茶饮，比这更简单的啊，更省事的，你上药店找凉菇丸成药就行了。哦，有成药，哎，好，谢谢陈老师。一吃凉，一受凉就胃疼的，我们就用凉菇丸。嗯，可是还有一种是什么呀？是热引起来的啊。那这个热的胃疼，我们怎么知道？你这个胃疼是热，胃里边疼的时候，它有灼热感。那你说这种胃疼，说那行，我找凉菇丸去。说陈老师说了，治胃疼凉菇丸，你这就是火上浇油了，你越吃就会越厉害了。所以说，它必须得另外一个方子啊。您现在收看的是由更懂中国人体质的朗迪钙特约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胃热型的啊，这种胃脘疼痛，小鲜胸汤是首选的良方。但是它怎么就能够解决这个热所引起来的胃疼？我们还是到台中来，那我们就看看这个老方是怎么样来解决胃疼的老毛病的。啊，你看这吃多了是吧？而且吃的都是不消化的啊。火锅吃多了，首先肉吃多了，火就上来了。你看这个胃里边，哎呀，这个胃啊，吃多了除了上火，我们咱们前面讲的啊，鱼生热，什么肉生痰，生痰，你看它会有，哎，吃肉吃多了生痰是吧？来啊，这里边看。这一滩痰，哎呀，这个啊，这是痰啊，这胃多难受啊，又有火又有痰，所以就会吃一点热的，就更疼了。哎，我们把这个胃疼的原因病机叫什么呢？叫痰热互结于心下。心下是哪里呢？胃。是胃，它在心脏的下边，所以我们叫心下啊，就是胃里边有痰有热了，所以把这种吃这种胃痛怎么办呢？不需要吃止痛药，你开止痛药没有，你吃止完痛它还痛，对吧？那怎么才能把这个胃痛去掉呢？把这些邪气去掉，是不是？好，首先我们找去火的啊。现在这个人怎么样？胃火，胃有火，所以我找一个清胃和最好的药。谁呢？是谁呀？看见没有？这个。这叫什么呀？哎呀，这个，你看跟鸡爪子似的啊！我提醒大家一个啊，最苦的那个药，黄连。哎呀，对，就是长得跟鸡爪子似的，哎，才叫鸡爪黄连。哦，最好的叫鸡爪子。你发现这个黄连长得跟鸡爪子上，这是最好的黄连啊。黄连是清火的，我们都知道，清谁的火最好呢？第一就是清胃火，它首先清胃火。你看，好了，哎呀，舒服一些了哈。对，那剩下这个痰了，哎，咱们也学这个好几期了，对不对啊？你说这个化痰，尤其是化痰和胃又和胃的药，是哪个最好呢？半夏，这个半夏你看就像一个铲子一样，铲谁呢？痰，把胃里边痰给你铲掉，清掉，好，清掉了，半夏是起这个作用的，对，还有一个药，好像又出现了啊，瓜蒌，又出，哎，这大家认识了啊，这个就是瓜蒌，对不对？说它干什么在这里啊？这个药啊，起它俩双重作用。哦，这么厉害！它既清火又化痰，还可以把这个散结，这个痰跟热不是结到一块了吗？结成死疙瘩了，哎，它把它打开，瓜蒌的这样一个作用，加强版。哎，所以说你看它加一个这药，协同作用就更大了。它怎么是一个扇子的形状？哎，对，扇头它就是，你看这不就是吧？这扇把火给去掉了，对吧？清热，那这个。痰也清了，火也去了，就能够帮助这个胃不再疼了，把那根儿都给治好了，对对对对，这就铲除完了，这个啊。这个剂量怎么去掌握？瓜蒌可以用15克，哎，黄连可以用9克，这个半夏可以用到9克，啊，其实这个方子很好记，各位，这三个方子搁一块儿是咱们一个很著名的菜，叫拌黄瓜，哎，你就这样记啊。拌下，哎，对，黄连、瓜蒌、拌黄瓜。哎，你看，你从右往左念，看是不是这样？这个好记，对吧？
拌黄瓜，你一听这菜名是不是都觉得很凉爽啊？对，很凉爽，对吧？哎，这个热一出，痰一去，胃痛就好了，这一行啊。太好了，又学会了一个古方。哎、那您看呢？这个胃疼啊是分两种的哈。如果要是受凉引起来的疼呢，就要吃凉附丸这个古方；要是吃了热性的东西引起来的疼呢，就用小陷胸汤这个古方。那看看还有胃的毛病没解决呢，胃酸。就像我们说吃一点东西之后就往上反酸水，是这样的感觉哈。这时候有什么老方能帮帮大家呀？陈老师，赶紧跟大家说说。有啊，一个著名的方子叫左金丸。左金丸啊，这个有多长时间的历史了？这个是金元时期朱丹溪的一个方子啊。所以也是将近一千年了嘛，应该是啊，差不多七八九百年了啊。那这个方子也是非常有名的，而且很简单，就两个药物。啊，也这么精啊？对，你看，一个是黄连，一个是乌珠鱼。哦，各位看这个又来了啊！这黄连怎么又出现了？对呀、啊，因为它这个，你像这个反酸，为什么这个人参是容易产生酸呢？就是如果我们要不停的吐酸，这体内什么多了呢？其实这一想我们就知道，你说这是属于寒属于热呢？咱们可以有这样的生活常识啊，就是这个，比如说这个饭，什么状态下容易变酸呢？热，哎，热，气温高的时候，你夏天吃饭没吃完，还忘了搁冰箱了，第二天你再尝尝准酸，对不对？嗯，所以说气温高的情况下，这个饭容易变酸。其实体内也是这样子，我们中医讲天人相应啊，对不对啊？它这个道理就是我们的生活常识。如果你这个人体内经常吐酸水，古人认为说，我就看透了啊，一定是你体内哪个地方有热，嗯，对吧？说哪个地方有热，这个酸是出于肝走于胃，所以他就用了一个黄连啊，清胃热。所以这个黄连它在这起这个作用，我把你的热源给你解决了，你不会变成酸了。那怎么后边你看还有一个吴茱萸？对，那个吴茱萸之前好像节目当中有提过，它是热性的，对不对？哎，对。那您现在不是说就是因为热吗？热，您这火上浇油啊，您这是。这就是中医治病的奥妙。你这个胃热，我要用凉药，我使劲的用凉药，会出现这个什么问题呢？嗯，病人有可能吃完胃不舒服，对不对啊？有可能他会出现其他一些情况，这叫寒热相激，对不对？我再给你打个比方，假如这个锅烧着烧着没水了，还烧，锅就红，烧红了，烧干，这时候烧干锅了，烧红锅了，你往里边加凉水会出现什么情况？锅裂了，锅了，这个锅会炸掉，会裂掉啊，就是这样子。所以大热病有时候我们用凉药的时候也得注意，为了防止这个黄连对胃有刺激，寒热相激，反佐了一个乌珠萸。哦，我给你用一点这个热药反佐一下，哎。既让你把这个胃火给我清掉，又不至于让你出现锅裂的这样一个副作用。好巧妙啊！当然，中医看病就是这样子啊，这叫做老成持重，心细如发。啊，我们开方子，他不是说随便我写个方子凑个药就完了，他经过深思熟虑的，就跟排兵布阵打仗是一样的啊。所以说这个啊，当然我们在用的时候，那你说我这俩药咋开啊？行了，我黄连不是我开个9克，乌珠萸我开30克。你这就不行了，对吧？你也热药过头了，那这个方子的药性就反过来了，对不对？嗯，这个方子我给大家说一个量。嗯，假如说我们现在黄连我们开9克的话啊，乌珠萸就多少呢？1.5克就好啊，就好了。反佐一点，就不至于它太凉，不至于造成胃难受，就 OK 了。发挥主要作用还是用这个黄连。哎，所以它是这样一个意思啊，黄连9克，乌珠萸1.5克，做法7水代茶饮就可以，实质烧心反酸的良方。嗯，你别看就这两位非常有效果。那今天呢，咱是掌握了4个古方了，是不是？咱们来回顾一下，第一个呢是胃胀，二陈汤呢就可以解决问题。那如果遇到了胃疼，咱得分情况。嗯，凉引起来的就是凉附丸，热引起来的呢就吃小陷胸汤，胃酸呢可能引起的原因也很多，您呢不妨试试这个老方，叫
左金丸，帮您调理一下哈。好，谢谢陈老师给大家介绍的这些老方，帮我们调理老朋友的老毛病。